疫情在9月份卷土重来，法国的新冠肺炎疫情更是加速反弹。10号呢是在新增了将近1万起的病例，创下了单日新创的纪录。不过就在这个关键时期，法国总统马克宏呢却引发争议，因为他最近到学校公开演讲的时候频频咳嗽，还摘掉口罩继续说话。On l'a vu ce matin à travers le 讲没2句话，不停咳，但总统大人下个动作更叫人捏把冷汗。On tient les distances, mais je pense m'étouffer avec ça. 只见他一把摘下口罩，直接对着麦克风说话，还跟幕僚要了杯水喝。2人的手碰在一起，过没多久，再使劲咳了2声，从幕僚手上接过新口罩，又是一次近距离接触。On va y arriver. Merci pour votre patience. 这一连串动作让网友炮轰法国总统马克宏做了最坏的示范，因为他前一天才刚视察疫情严峻的地区，更应该严守防疫规定。法国还没脱离第2波疫情，9月以来平均每天新增7000多例确诊，10号更创下了新纪录，单日新增将近1万人染疫，目前感染率是欧洲第2高，仅次于西班牙。Yeah, of course, we are a bit worried about the situation. Young people begging to understand that it's a real thing for everybody, not just for old people. 法国当局考虑再祭限聚令，世卫组织曾警告，欧洲疫情可能在10到11月反扑。英国将从14号起限制6人以上集会，德国也将欧洲以外国家的旅游警示延长到9月30号。各国收紧防疫限制，迎战疫情。王宇威编译。